혹시나취미가뭐냐고물어오신다면은나는요리를즐겨한다으스대고싶지만먹어줄사람하나없어어젯밤에每次来这里都不记得是几了，还要事先查一下。是啊，他每次都是这样子的，都没查完了。预算他只有30块钱，也不到3000块钱。他们要买狗，还有那个那个什么。明天就是元旦节了。所以今天工作上的事情特别多，一直到9点多才下班。现在超级饿，要吃这个安城拉面，再煮一点年糕。这个果子要经常给它喷水，不然它就会干掉。已经有不少都干掉了。给你喷喷。昨天在先锋又买了无花果小饭。女士们、先生们，大家好！2021年的脚步越来越近，我在北京向大家致以新年的美好祝福。2020年是极不平凡的一年，面对突如其来的新冠肺炎疫情，在共克时艰的日子里，有逆行出征的豪迈，有顽强不屈的坚守，有患难与共的担当，有英勇无畏的牺牲，到社区工作者，从志愿者到工程建设者，从古稀老人到90后、00后、青年一代，无数人以生命赴使命，用挚爱护苍生，将涓滴之力汇聚成磅礴伟力。此时此刻，华灯初上，万家团圆，新年将至，唯愿山河锦绣，国泰民安，
唯愿和顺至祥，幸福美满。谢谢大家。这是今日的出门携带物品。虽然最近长沙都是出太阳，但是外面其实蛮冷的，所以最近出门都有戴手套。但这个是不能触屏的，也就是戴手套就不能用手机了。然后下午要回一趟岳阳，所以拿了钱包，里面装了身份证。今天下午要去岳阳看小刘，然后他说他还没有吃过肉松小贝，所以我去吴宿生买了一些。下午就可以看到小刘了，好开心啊。刚刚小刘和他老公一起来高铁站接了我，然后我现在到了酒店。因为我的同事正好元旦节他自己家里有事，所以我这几天还需要帮忙做一下他的工作。好像只有我的假期是比较闲的，大家都有很多正事要做。虽然见面的时间很短暂，但是真的有好几个月没有看到他们俩了吧，所以我还是蛮开心的。哇哦，又是晴朗的一天。这是这次在网上买的几个盘子，价格都超便宜的。首先是这两个泼墨盘，这个有点像狗盆一样，但是觉得很可爱。还有一个椭圆的这个盘子，这个价格也蛮划算的，而且很厚实，感觉这个拍照应该会很好看。还买了几个特别简单的圆盘子，这个白色的跟我想象中的有点差别，因为它太小了，好像我想象中它应该是要大一点的。我以为这两个盘子会是一个颜色，结果这个大一点的好像会偏米色一点。然后还买了一个黄色的，这个黄色好好看啊。基本上看不到什么瑕疵。一次成功的网购之旅。
酱。今天一大早收到了五只优品的快递，他们的快递箱包装都是这种粉红色的。哇哦，好丰富啊！这是黑芝麻核桃黑豆粉，感觉我最近真的很需要这个了，因为今年掉头发特别严重，都快掉秃了。然后是芋泥椰汁代餐奶昔，我特别喜欢喝 Coco 家的鲜芋牛奶。然后我看到有人评论说这个跟那个挺像的，真的吗？等会我就来试一下。然后他还送了一个很可爱的杯子，还有一瓶花蜜，如果觉得不够甜的话可以加一些蜂蜜吃。最后还有一盒水果麦片，他们家包装都是这种粉粉的，麦片是这种单独包装的，就一次吃一包，很蛮方便的，是这样子的设计。然后他们还有一个这样的小纸袋，就设计也很喜庆，真的很适合过年哎，这个设计可以把它这样子装在里面。这样子还不错吧。这是我加了四勺的量，口感真的很醇厚，感觉就是在吃芋泥。
今天穿一件毛衣，里面配了优衣库的格子衬衫，下面穿牛仔裤。最近真的超爱背这个包包，感觉什么衣服都能搭。今天和俊俊约了去爬岳麓山，就穿成这样了。把领子这样敞开会不会好一点？那么我现在出门了，从我家坐地铁到岳麓山至少得半个小时，我要赶紧出发了，拜拜。那我怎么没看到你呢？啊？在网上，我哥。你怎么一个人呢？你觉得我从来没有的毛做给个吧？嗯。我好像不敢做。不睡不好，我就脾气很大。生生乌龙，标准冰，标准糖的啊。加了免费中的吗？大家都可以哦。吃管你两边的果实，然后奶油在跟茶里搅拌均的。今天的第二杯奶茶。不好吃啊，奶油把那个味都改去了，死一下，喝酒一下吧。好价，是不是有点重那个？是准备的圣诞礼物，但是发货有一点慢，结果到了元旦才收到。当这是一个国内的原创插画师，所以他的作品叫屁兜。去年在上海旅游的时候买过他的作品，就是这个八四光年的钥匙扣，然后就在微博关注了他。这次看到他上新了一个产品，觉得很适合用来作为礼物送给你，就买了。已经是一句迟到的圣诞快乐了。猜猜我买的什么呢？里面还有一张小卡片，真的好贴心啊。这个样子的。本来想着圣诞节送出应该是非常好的礼物，但是现在元旦都过去了，那就作为新年的礼物吧。希望新的一年大家都可以健健康康，开开心心的。今天来试试
这一罐。看起来像黑芝麻的感觉。今天的早餐，今天是2021年上班的第一天，我又乖乖地穿上了羽绒服，下面穿一条黑色的牛仔裤，秋衣秋裤也穿上了，还背了一个小的包包。那现在我去上班了，拜拜。然后一个牛筋丸，牛筋丸吗？啊，I'm at home smoking weed all day, scratch marks on my Escalade.Gotta be the antidote, I tattooed you right on my brain. Then why you wanna watch me drown? Act up when I come around. Flex up when we're making out. Tell me how I just run you down. Those lips that I kissed today, made up it in a foreign way. Stretch marks in my favorite place. I hate love but in a crazy way. Boy, you ain't gonna lay me down. Creased up in a paper crown.At your parents' house all day, all day. Why you gotta say mean things about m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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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